大家好，我是陈小芳，药算的药师。20年前了，在安徽省黄梅戏剧院，的黄梅戏演员。我们家庭哈是等于是个黄梅戏世家。我父亲呢是陈文明，他参加过女驸马电影《李公子》李兆廷。我母亲胡瑞芬也是曾经的黄梅戏演员，哈，就等于是我从小就是在，我也是在黄梅戏大院，就安徽省黄梅戏大院里面生长成长起来的。小时候放学回来，因为我们这个大院里面有黄梅剧团，有京剧团，一放学回来以后就是去看演看排练，在锣鼓声中，在黄梅戏优美的这个旋律声中长大的，所以说耳濡目染，所以就是对黄梅戏呢非常的喜欢。所以那个时候正好安徽有个叫石台黄梅戏剧院剧团，那个时候是个文工团来考试。考试的话呢，我就去了，一下子就通过了。我说要不要去参加复试啊？不需要，过了，就收了，就这么收了。等于是13、14岁到了，石台县黄梅剧团，哈，完了以后，这期间到安徽艺术学校，就等于是，就是单位送来去培训2年，在石台待了几年以后的话，将近是16、17岁了，就这个年龄段的演员没有。所以呢，我当时在安徽电台录了一曲《三盖一》，黄梅戏《碧玉簪》的选段《三盖一》。后来那个是文化厅的，那时候叫文化局，蓝天局长听到了，他就说：“哎，这个声音怎么那么熟悉？哈，那么熟悉。”他一开始觉得是谁唱的，他觉得是严凤英唱的，觉得我的那个声音，再一听呢又不太像。他说这是谁呢？后来就打听，他们说是陈小芳唱的一个演员。而且恰巧那个时候我跟蓝局长，他那个文化局长就住在一个栋大一栋那个就是那个筒子楼里面，他等于是看着我长大的，这样子的话就是把我借调到省黄梅剧团。陈小芳，大家是非常熟悉的黄梅戏的这个著名演员，因为我认识她要算起来的话有40多年了吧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在艺校上学，她的爸爸陈文明，她的母亲这个胡瑞芬呢，都是我的老师，胡老师呢也是我的班主任，所以对我们呢也格外的这个，应该说在艺校几年吧，格外的关心，格外的这个照顾。对我影响比较大的话，我想首先是我的父亲陈文明，他因为我唱的第一段三盖一就是他一句句的教我的，我们家有把非常老的一个二胡，那个时候好多年都不碰了，也灰尘也非常有那个都是那种的，他就把那个二胡的音效的也不是那么准哈，但是他就拉那个二胡一句句的教我三盖一音准啊节奏啊韵味啊，就是等于是我的启蒙老师，是我父亲。
那个时候陈小芳是在刚刚应该说也刚刚起步，就是接触黄梅戏吧，就是学习黄梅戏啊。但后来我们到黄梅剧院工作，也就成为了同事，在一起有过几年的这个合作啊，包括在舞台上，我记得应该在龙女吧，应该说我俩在台上还演过龙女。等我到借调到省黄梅剧团的时候，将近17岁了，那个时候，而且这个年龄段的话，正好是省黄梅剧团当时来说的时候是空白的，所以我来的那时候。好，你包括我比他就是安徽省艺术学校明星班，好，那几位哈，大家可能都熟，像马兰啊、吴亚玲啊，比他们早一步来到剧院。那天我听黄老师的那个专访讲，陈小芳比马兰和这个吴亚玲早到剧院哈，是比他们要早。他们讲，哎呦，这个人可能有多大了，可能有60、70岁了吧？其实我比他们还小一岁。还小一岁，当时我们是前后脚，等于是我进来以后他们就马上就进来了。但是那就是进来以后的话，我们那代人的话机会特别好，马上就碰到了一个就是省委下达的一个任务，当时就是出访香港，天仙配、女驸马还有罗派记，天仙其中我主演天仙配的七仙女，七仙女是我主演的，女驸马是由马兰主演的。好，相约花戏楼，稍后精彩继续。故土情，乡音恋，旅居海外20载，不忘传播黄梅韵。曾经的黄梅戏专业演员，有着小颜凤英美誉的陈小芳，以多年前原版音频为基础，重新为你演绎《游子心》《黄梅梦》。旅美黄梅戏名家陈小芳专辑演出马上为您呈现。相约花戏楼，稍后精彩继续。相约花戏楼，精彩内容马上开始。
我们这一代就是这批人的话，也给沈黄就是马上增加了新鲜血液和活力，受到了就是社会各界的这个关注，等于是把我们这一批人推到了前台哈。天仙配、女驸马、落派记。天仙配我是跟黄兴德老师演的哈，他演董永，我演七仙女。那个时候观众哈就给我的这个小严凤英的这个美誉，也就是那个时候。还有一个我要提一下，就是严凤英的老师的先生王光亚老师，他是对我就是，尤其是在我小的时候，就那个时候刚演天仙配十七八岁的时候，对我就经常去他们家，给我作业，今天要听什么，明天要听什么，那个时候还没有像现在这么好的音响效果，就听 CD 啊什么，都是那种老的塑胶的那些音带。天仙配啊，什么女驸马，一遍遍一遍遍的听，那段对我今后的就演唱是非常大的帮助。他说，严凤英老师这里这样唱，为什么要这样唱？他说的，严凤英老师所有唱，都是人为人物出发，不会讲我这地方声音好听啊，这地方怎么样，都是为人物出发。唱，一定要唱到人的心里去，要能打动人，要有感情，这都是他教给我的。我觉得就从我的父辈的身上学到了很多，最重要的就是他们教会了我就是什么，怎么样做人，做一个善良的人，把那样的怎么样的演戏，这个是一直影响的，我的一生都会受到影响，这一点就是非常宝贵的一个精神财富。
其实那个时候对我的压力也是很大的，因为那时候也小，也小。完了以后呢，好在之前在石台的时候，我参加了将近有十几出，主演了十几出大戏，所以有些舞台上面的一些事件，所以那个时候，虽然稚嫩，但是还是。那以后离开剧院，我是92年离开的。92年演出了一个叫《克老二入党》，也是三个戏都是跟黄兴德老师搭档的，《小檐凤英》啊，还那时候就是《第二代七仙女》啊，就是那个时候，观众和就是社会，给的一些荣誉吧。沈黄时间虽然不是很长，但是就是，对我的这个。
人生的影响，包括艺术方面。因为我们这个团是一个，当年的严凤英啊、王少舫啊，都是从我们这个团走出去的，在世界、在全国，甚至是全世界，哈，有这么一个影响，天仙配女驸马。所以我也，为我是这个团曾经的一员吧，感到非常的荣幸。我也就是曾经，中断了很长一段的时间。我看看那年我是二十九岁，也是一个演员在舞台上最黄金的年华。这期间呢，到那个地方以后呢，因为就是家庭还有孩子，我总觉得好像这个艺术，黄梅戏艺术，舞台，离我就是渐渐的。变得非常的遥远，岁月无情哈，它能够就是改变，人的容颜呐、啊，但是，就是这颗炙热的心没有改变过，对黄梅戏的那种，热爱，我觉得比年轻的时候更加的炙热。所以讲呢，当时的朋友哈，周边的朋友，也就是周边人的鼓励吧，就是周边人的鼓励，所以呢，也没有刻意的想要怎么样怎么样，要成立什么剧团什么没有。当时周边人的鼓励，我说哎，正好我这个对黄梅戏的这种热爱啊，所以讲等于是这个黄梅艺术团的话是2015年夏天成立的。
我们在新泽西州政府注册的这么一个非盈利机构的艺术团体。我们现在注册的人，注册的团员哈，将近有60位左右。我是任团长和艺术总监。我们这成立的3年的时间哈，就是现在的骨干团员是越来越多。你看，像我们艺术团有科学家，有医生，有 IT 的工程师，有这个律师，还有在华尔街做金融的。大家也因为这个对中国文化的这种喜爱，就是利用业余的时间聚在一起。故土情，乡音恋，旅居海外20载，不忘传播黄梅韵。曾经的黄梅戏专业演员，有着小颜凤英美誉的陈小芳，以多年前原版音频为基础，重新为你演绎《游子心》《黄梅梦》。